一些高血脂的演讲啊，烟都是一个 respect， 其实反而这个是可以花最少的钱去帮助病人的一个地方啊。戒烟所要花的钱跟开一些比如说这个糖尿病的药啊，一些 statin 类的药啊，其实花费都是相对比较低的但是这个是一个一定要做的，它上面一定是会列一定要戒烟对不对？然后都会去鼓励病人不管什么时候戒烟都是有效的最明显的，他只要1个礼拜不抽烟，就可以鼓励他，你的喘气应该会较顺喘气应该会较顺，体力应该会较好真的有病人这样跟我讲，他戒烟之后，他本来操场可以跑4圈，他戒完烟之后可以跑20圈，差很多，真的差很多，有差。有的人来戒烟就是为什么呢？你跟拜甲朋友去爬山，拢也喘鼻涕，头前人一直行，拢摇袂着了对，所以病人他戒烟都有一个原因在后面我们可以去探讨一下。可以看一下他如果有心脏病呢，其实它不是每个问题它的危险性都突然就恢复跟正常的人一样像心脏病，它发作机会减半，也要等到1年之后才会有这个效果。那肺癌呢，减半要10年，真的是很久，真的是很久，有的效果真的是很久所以呢，越年轻的越要鼓励他们戒烟因为他们要等到他这些危险性降到正常，都要等蛮久的时间。那老人家呢，也可以鼓励他至少他呼吸也比较顺畅，比较不会一直有痰所以呢，要跟大家介绍一下2代戒烟现在政府到底在怎么样鼓励我们做戒烟为什么2代戒烟之后，戒烟服务的量为什么会突然增加为什么突然增加？因为它规定改变了它是从101年3月1号开始的开始做这个2代戒烟，适用对象是什么？18岁以上。我有时候门诊会不小心叫病人戒烟，他发现他只有16岁，因为大家讲会人看起来较操劳有时候还像要做口筛口筛要30岁，有的才18岁因为抽烟真的会看起来比较老它规定是说一定要超过18岁，而且尼古丁成瘾的分数到4分以上，或者是一天要抽半包。如果是我来评估的话，每个人都有4分以上。当然嘛，我们一定可以给他这个戒烟的服务只要他有在抽，我们一定可以给他服务他抽半包以上就不用讲了嘛。他如果抽不到半包呢，他一定有4分以上。他一定有4分以上，对不对？因为分数是我们填的嘛而且呢，这个可以在住院、在急诊的时候都可以给他做。但是呢，急诊哪有人要做戒烟一来的时候就已经艰苦到要死对这个我觉得这是比较我们不会用到我们不会用到本来他1个礼拜只补助250块，这个已经没有了。以前为什么病人都不想要戒烟呢？因为他1个礼拜政府补助到250他如果药费1000块，他还要付750他袂合啦。不如搁等于结婚不如搁等于结婚。但是这个已经取消了，而且以前只能开2个礼拜，现在可以开到4个礼拜。病人方便性也比较多了。我觉得我们冈山地区做这样会轮班，大夜班、小夜班、白班一直轮。有时候他可能6天休1次，然后他就又没办法配合我们门诊的时间。你后礼拜过来，我后礼拜轮大夜班。他会一直变。如果我们开药的时间可以延长的话，其实有时候可以跟病人时间比较配合啦，可以跟病人时间比较配合这样子。然后呢，而且要增加一些追踪费管理费然后3个月、6个月打个电话给他，还有多50块，多50块。当然它有一个上限，它会有设一个上限。如果诊所的话是120个诊次，其实人次就诊的人次地区也是但是有方法可以取消这个上限跟他签一个这个品质改善服务的措施其实就可以取消这个上限。要不然，如果大家计算机拿出来算一下，一档个看120个，120届，一届到250块，刚3，对大家来讲真的是很少，没有诱因，缺乏诱因缺乏诱因，但是如果申请一个这个品质改善措施的话，其实可以把这个上限拿掉，
上线拿掉之后，你想看几个都可以啊。那只是说它可能会多一点点 paperwork 这样子啊。所以呢，它后来改成什么呢？连药局都可以拿啊，连药局都可以。但药局有一些药他们不能用，只有医生才能处方的啊。药局只能给他尼古丁替代疗法啊，但是有一些药是我们医生才能用的啊。然后呢，药品部分负担上限200块。我不管今日也要亏3000块、4000块，他还是只付200块的药费，所以这病人他当然他的诱因就增加了嘛，哦，他好像现在我感觉是看健跟看健保一样，没什么差，我一样开药给他嘛，哦，他一样付他的部分负担，我感觉是没什么差别，可能他只是多一些 paperwork， 他可能需要去填一些。个案管理的东西，他要去填一些资料，因为我们要申请 VPN 嘛，哈，我们要这个费用它不是健保，它是从那个健康捐来的，所以它是从国民健康署那边来的，啊，所以呢，它可能会多一些，但是我觉得对我们来讲没差，我们就是开药，他去付钱就这样，他可能再多一些卫教的动作，哎呀，而且呢，追踪3个月、6个月打电话给他多50块，啊，多50块，而且。那我觉得我贴我菜啊，就是一个个案管理费，接会叫个案管理费，但是它当然有一个资格的限定，它一个48个小时的训练，说长也还好啦哈，这是一个卫教师的资格啦哈，哎呀，跟他面对面卫教一次有100块，所以一个疗程是8个礼拜，每个礼拜都可以申报的话，就多了800块，哦，可以拿来，可能对我们实质上帮助不大，但是可以支付这个。卫教师的一点薪水了哈，可以给卫教师一点薪水，这样子从这个去平担一点成本，卫教师的成本，对啊，还有1个礼拜，甚至说其实他也没有限定，他各位医师也可以当卫教师啊，对啊，一次就100块，大家可以注意到哈，那个接的服务它都是以元做单位，它不是以点做单位的，它没有点值浮动的问题，对，它没有点值浮动的问题，所以其实它跟以前的制度不一样啊，所以为什么病人会上升呢？病人会上升，就是因为它制度改了，改的好像蛮符合我们看诊习惯的，也要理亏哈，但是要注意相关的规定哈，它其实就可以做这个接恩的服务啊，它给付就清楚列在上面哈，什么东西给付多少钱哈，就列在上面，当然大家进价可能会不太一样，所以开药像我们医院如果有下面介币师的话，一颗给付60，它不管是0.5还是1毫克，它一颗都是60块，一颗都60，进价可能不是60块嘛，它这个药价的部分它就是这样给付的。所以大家如果想要做接恩服务，要怎么去申请呢？其实很简单呐，上课只要上1天就可以撑6年了。大家如果有去上过就知道，接恩医师的资格，你只要去上课上1天的课。这个资格6年有效，6年才需要那个展研一次。6年展研就更简单，你只要上半天的实务课程，或是好像1个小时还2个小时的这个继续教育就可以了。展研就更简单了，所以我们取得这个资格是非常简单的了哈。然后有资格之后，他就给我们当证书，就可以去提出申请，跟那个国健署签个契约这样子。然后呢，我们只要每个 case 都要登上这个 VPN，登上把资料上传上去了，然后就可以跟健保署申请费用，那它费用是代收代付啦，它健保署是代理人啦，实际上给我们钱应该是国民健康署啦，然后3个月、6个月要给他打个电话这样子，进行追踪一下，所以其他如果各位前辈以前有在做，其实这个以前其他都没有变，应该资格啊什么疗程也是一样8个礼拜，这个都没有变化，它变化是在，我觉得最大是在给付那个部分有一些相关诊疗费啊，跟一些调剂费的规定但真正讲起来是，对我们来讲诱因还是不足啦。想要让更多人去参加戒烟，他可能还要想办法把这个给付调高，因为其实就像刚刚黄医师讲的，其实他经费他根本用不完，他经费还剩很多，我感觉到他一直想办法想要把这些经费消出去了，他可能会设计一些什么戒烟的计划、无烟医院的计划或者什么计划，让大家去申请那个费用，或者是说，因为他这个费用申请的人不多，所以事实上
我听说它核三的也比较少，很少被审查啦，连审查都比较少，偶尔会听到有几个被利益审查的，但是基本上他都不会太刁难这样子，对啊，还有时候跟病人，因为他抽烟嘛哈，现在一包烟70-80是很平常的哈，他抽20年可以抽一台宾士的钱，好，他如果现在戒烟呢，一个疗程8个礼拜，最多1个礼拜来一次嘛。他以周为单位的，你不可以开6天哦，不可以开8天哦，他一定要开1个礼拜哦。他开1个礼拜，最多就来8次嘛，啊，最多才1600，对啊。而且通常我刚刚有讲，可以开到4个礼拜，对不对？啊，一次可以开到4个礼拜的药，所以他负担真的是很少的哦。一件衬衫的钱可以把烟戒起来了，哦，那一个对照表啊，基本上部分负担都不是很多这样子，对，我遇到大部分的病人应该都负担得起的，一分啊假一 K 哦，一这几的两 K 啊，不是很难，对，但是要注意哦，他8个礼拜的疗程，他要在同一个医疗院所90天内完成。你袂使讲我去这间看4礼拜，我去另外一间去看另外4礼拜，袂使，他一定要在同一个地方完成。所以大家如果要做的话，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一点啦，尽量不要让病人到处乱跑。他如果到处乱跑，他在你这边看了2个礼拜，又去另外一间看2个礼拜，他再回来，我们不小心又开药给他，会赔钱哦。为什么？因为他2个疗程都用完，对不对？一个人1年有2次疗程，一个疗程8个礼拜，但是不可以换医疗院所啊。哦，他来你这边看2个礼拜，他去另外一间，他算第2个疗程哦，他不能算在同一次。他要换回来，你没有发现的话就不能。就这个等于是送他了，尽量把病人 keep 在我们自己的手上，不要让他到处乱跑这样子，更换医疗院所视为不同的疗程，这一点要稍微注意一下。所以有时候要开之前要稍微跟病人询问一下，你有找100位该分的也要了啦，可以跟他讲一下，或者是上 VPN 都查得到，有网络上 VPN 查，马上就查到了，他只要有登 VPN 的话，网络上都查得到。他不登他也没办法申请费用了，所以要注意一个疗程8个礼拜，每人每年有2个疗程，所以有的病人问我我哪8礼拜解无起来，还有8礼拜，10来个礼拜解无起来，我讲你每年才过来，所以我有一些病人是这样他会算好日子，比如说他9月就来拿药，9月、10月、11月、12月。这样就有2个疗程，没有接起来，明年1月、2月继续，他这样可以连续治疗很久不过理论上他不用治疗那么久了，现在药它都是还蛮有效，你看引进刚配好他应该不用花这么久的时间去把烟戒掉，但是呢，2个疗程是可以连在一起的，它不用时间的差别，它不用说我1个疗程没有成功，隔多久再第2个疗程不用，就是2个疗程这样子，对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刚刚有几副的那些药了其实很简单，就只有2种一种就是有尼古丁的，一种就是不是尼古丁的，就这2种而已。尼古丁替代疗法就好像戒毒一样，他这类毒品成瘾，我们就给他类似的药替代一下，让他不会那么不舒服，让他度过那个戒断症状那段时间。另外一种是非尼古丁的药物，先介绍一下非尼古丁的保仁尼可林。它是一个 partial agonist， 大家如果看这个图就知道绿色的这个是尼古丁嘛，然后橘色这个是药，这是 varenicline， 它是 partial agonist， 它跟那个尼古丁是同一个 receptor，简单来讲，它就是占着茅坑不拉屎它把这个尼古丁 receptor 占住之后呢，它再抽烟它就没感觉，因为它的 receptor 都被盖起来，但是呢，它是 partial 部分致效剂，所以它还是有一点点那个尼古丁的效果。所以呢，可以让病人比较不会有戒断症状，他不会突然觉得说他没有抽烟、没有尼古丁了，不会，因为它这个是稍微有一点这个尼古丁的效果，但是它结构不太一样，它可以把那个 receptor 位置占住了，占着茅坑不拉屎，所以有人说它是假的尼古丁，假的尼古丁。然后他开药非常的简单前3天0.5 QD，
然后第4天开始0.6 BID， 到第2个礼拜就1毫克 BID， 这个用久了就会记起来了。然后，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药的效果，药的量是慢慢增加的，慢慢增加的。那甚至研究告诉我们，国人使用这个药，它戒烟成功率可以到60%这么高，甚至说追踪半年，可能还有接近1半，比其他什么尼古丁的都还好，效果都还不错。只要他有认真跟我们配合的话，所以这个药设计我觉得还蛮巧妙的，而且它可以跟其他的药一起使用，没有已知的交互作用。你讲会啦，做者毛病啊，他吃血压药啊、心脏药、胃药啊，毛病做者，你都可以放心的告诉他，你吃这个药可以跟其他药一起吃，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所以呢，它模拟尼古丁的效果了，但它当然有一些副作用，最常听到的就是 nausea， 它会就微怪怪要吐的感觉啊，但是它不是真的膻味，它是会有一种想吐的感觉，因为它主要作用还是在大脑的然后可能会有一些做梦的副作用，以前我讲做搞眠嘛，困无啥会去的，可能有这一类的问题，然后这也可以这个是人家去统计它的那个副作用的比例最常见还是 nausea， 然后可能有一些失眠的问题，他会比较睡不着，或者是说他可能会多梦，做搞眠嘛其他的问题都有，对，但是比例上来讲，我觉得大部分的病人都可以忍受，了。如果他没办法忍受的话，可以稍微帮他调整一下吃药的时间点，吃药时间点可以帮他调整一下，吃完饭吃，他可能会觉得比较没有那么恶心晚上那一颗他可以提早一点吃，才不会影响睡眠太多。真的不行的话，我们就换嘛，要不然就帮他减量都可以。对，不过严重程度要停止的是很少这是以前的新闻这个药出来之后，其实效果不错，因为有人去做研究，有名的就是那个高荣的那个薛光杰医师这个六成的研究就是他做出来的戒烟成功的比例，在国人来用，用完整，他正式的建议是建议12周然后用完12周可以高达60%，半年追踪还有4成7耶，效果真的是不错。跟尼古丁替代疗法比起来，下面有另外医师提出尼古丁替代疗法平均大概2成左右，所以网络上其实跟我实际上的经验差不多，病人都会跟我们说什么以前我食这药了，感觉迄粉的味甲较早无共款，粉较早食起来足爽的闻起来足香的食这药了呢，迄粉味感觉臭臭，嘛是要食粉，但是伊一支可能食袂了。他可能一根烟点了，他可能因为习惯，抽烟会成瘾有2个问题，一个是身体成瘾，一个是心理成瘾。这个药吃的时候他不会想抽，他可能习惯动作点着放着。我感觉这支烟我怎么食袂了本来都瘾真输的，一支输到大像烟只是抽了点着，他会觉得这个烟的感觉给他不一样，这样可以帮助病人呢，他想要戒对不对？他就没有那么想要去抽烟了，可以减少他的烟瘾，然后他抽烟会感觉不舒服。你食薰就无较知影好的，所以如果他真的想要戒的话，他戒当然就比较容易嘛，他想要比较容易。如果他没有认真想戒的，没有认真想戒吃这个药，当然效果也有限。为什么？因为他就继续抽嘛，你也无想要改变，你食什么神丹拢无好啦，对事实上也是这样。那要稍微注意一下，如果他有一些忧郁焦虑的问题还是要停药因为曾经有一些个案报告可能会导致一些死亡自杀的问题。不过可能没有一些学理上的一些根据但是可能有些个案报告，有一些警语会这样写，稍微注意一下，有一些 depression 还有一些自杀倾向不能再吃简单来讲就是他有一些精神上面的问题我们就交给专家去处理对一般来讲 schizophrenia 精神分裂现在改名了叫思绪失调症还有什么躁郁症、忧郁症当然这一类的人他可能戒烟对他来讲不是首要处理的问题我们也不用强迫这些病人来戒烟，对，另外一个就是尼古丁替代疗法它就是真的给他尼古丁，所以可以减少他抽烟的感觉减少他戒烟的不舒服减少他戒断的症状这样子当然有很多种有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口嚼定贴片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像现在有时候药局药房也可以买到一些假烟、电子烟，前阵子还有爆炸那个
买这些吸入剂，那个是没有给付的哦，那个是没有给付的，所以当然应该就不会进了，所以也不会用到了。对，我们一定会进有给付的那几种啊，最常见就是贴片跟口嚼定嘛，就是口香糖啊哈，然后他们都有一定使用的方法，但是当然他们也各有一些问题啦，各有一些问题，可以看一下口香糖怎么用。口香糖它跟一般的口香糖不一样，它嚼一嚼有味道，辣辣的要含着。含着之后没有味道再继续嚼，一块大概可以嚼30分钟。好，那如果一直嚼呢，尼古丁就会突然释放很多，然后那个病人就会昏倒。他可能尼古丁一下释放，他可能就觉得头很晕，头是懂的呀。有时候病人突然吃错了哈，一直嚼拼命嚼哈，以为当槟榔一样一直嚼，他可能会有问题。你要跟他喂教，对。然后贴片也是啊，贴片有它的好处，它会慢慢的释放尼古丁。然后我们慢慢让它大片换小片，小片换没有，它就会慢慢的减少它尼古丁的用量。其实就是可以看，有点像那个什么，有点像那个胰岛素，我们看可能正常抽烟它是这个曲线嘛，它尼古丁的在血中的浓度是这个曲线。如果我们给它的是更符合这个曲线，可能它对尼古丁的需求就减少，它对烟的需求就减少，对不对？所以有人他烟瘾比较重，你也可以两个并用，一边给他贴片，一边教他嚼口香糖。贴片就是好像 basal insulin 嘛，贴片就会给他一个稳定的剂量，然后他突然想抽烟呢，就给他嚼一下口香糖，那个浓度就会突然上升。也可以合着用，申报也可以，对，这个规定是可以的。你可以把贴片跟口嚼定一起用，效果的确是比单一个用好了，单一个用还好，对。因为他有一些心肌症，他如果 CV 的问题还有脑血管，这应该不会叫他接他如果有一些心肌梗塞心脏不好然后受一些胃溃疡，用这个要特别小心因为这个还是尼古丁嘛，它会造成一些血压上升心脏的负担会增加可能会诱发他心脏的问题这要稍微注意一下Bupropion 我跟这个药真的很不熟，因为真的很少用，对啊，以前。Varenicline 还没出来之前，就是只有这个口服药，非尼古丁的。我真的不熟，不知道有没有其他前辈有这个使用的经验。对啊，实际上好像它的效果也没有特别的理想它只是特别适合有忧郁症的人，因为它本身是一个抗忧郁的药物嘛。就不小心发现吃这个药的人好像不太会想抽烟这样子。真正学理上的机制好像还不是很清楚跟这个药真的不太熟。也没有开过，对，所以呢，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怎么去帮助这些戒烟的人第一个就是要知道我们客群在哪里嘛，刚刚讲，你要第一个要知道他有抽烟，有抽烟，我们才能建议他戒烟，然后看他想不想抽，想不想戒，来帮他戒烟这样子。常常有时候病人一进来讲一讲之后，你今晚分一天吃几包？有时候他会吓到，因为他从头到尾都没有跟我讲他有抽烟这件事情，所以呢，我们就会去分辨他到底有没有抽烟嘛。有时候，然后吃薰看面就知有时候他抽烟，他有个样子，他可能那个牙齿会黄黄的，对不对？然后他可能身上会有烟味，嘴唇会很黑，因为他有点缺氧一氧化碳浓度也比较高，嘴唇也比较黑。然后甚至有些人嘴角会有一些皱纹通常是闻到烟味比较多然后有时候可以看他一些穿着啦看他一些稍微观察他一下，可以发现他，甚至说有的人烟就得家嘛很多人病人烟分东在家所以一看就知道他有抽烟，对我觉得这个也蛮重要的，那吃薰看面就知一看就知道这个是我们要叫他戒烟的对象，连问他有没有抽烟都不用，我都直接问他你今晚用吃几包，他绝对不会否认的。有时候你如果问他你有没有抽烟，他可能会否认。他有抽，可能他会跟你说他没有抽，他不想要人家跟他啰嗦了。一定抽烟的人一定很多人去跟他啰嗦过了，很多人都说因某也结婚因囝也结婚，你感觉烦啊在烦死不要再跟他讲这件事情。但是攻其不备你今晚分拢吃偌济哎呦我即摆食一包无济啦，一包尔，一包我食足久开始慢慢的跟他那个 approach 就可以知道他即摆抽烟的状况这样子。所以第一个，我们就是要把这个人辨识出来，知道这个人有在抽烟这样子。最好可以利用电脑系统把它记录起来了。
然后建议他戒烟这样子。烟哪里爱戒啊？你可以依他今天的一些症状，哪里不舒服啊？你这食薰对这嘛无好啊，爱戒起来哦。然后他就可能会跟你说他戒烟哪里困难。阮同事拢食薰啊，啊无是讲，反正他给我很多理由啦。我食得久啊，我想要戒啊，不管，他会给我们很多东西。有东西我们就可以给他一些 feedback， 我们就有着力点了。终究要强烈建议他戒烟这样子。事实上呢，专业人员建议他戒烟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动机的。然后再评估看看，有些人他真的不想戒，你跟他谈到烟，他我逃得到，那就没办法，不要再讲了。这时候千万就不要再讲了。我们可以长期的跟他维持良好的关系，总有一天他可能会想戒他真的不想戒，他不想听人家啰嗦，不要再跟他讲这件事情但有想戒呢，我们就可以依照我们的专业去给他一些建议这样子，对。然后呢，怎么帮他呢？你要戒啊，戒烟最好还要告诉他的家人朋友因为呢，为什么有些人偷偷自己戒烟偷偷戒烟绝对不会成功，好不好？他偷偷不想抽，但是家人说你没讲婚，起码我会讲，反而会，他需要一些家人跟朋友的一些鼓励啦。你起码要改婚某个戒那样然后帮他预期他有什么问题然后最终的目的是一口都不要抽这样子然后再给他做追踪，对，其实戒烟它有很多行为方面的问题啦，对啊，那我觉得慢慢做，有时候他可以跟病人聊蛮多的这样子对啊，常常病人就会在自己的时期跑来跑去，他可能本来不知道要戒，后来想戒戒不掉，后来开始真的戒了又抽，抽了又戒，戒了又抽，没有关系我们各位家庭医师，大家都是社区的医师，都是病人的好朋友，